好，这个题目也是合并除式求余式的问题。来，再看一次。他说现在函数多项式函数 f(x) 是一个4次以上的多项式。好，不管它几次，他说现在拿去除以2个式子的时候，分别得到2个不一样的余式。那现在请问一下，2个除式合并在一起的话，余式多少？合并除式之后求余式的问题。那所以这个余式要怎么样才能够推出来？来，再一次回头看一下2个除式，2个除式有没有看出什么特性？后面这个式子2次式，前面这个式子也是2次式，2个式子之间你会发现，后面这个2次式它没办法因式分解，可是前面这个是不是可以拆解？能够拆解，我们就先把它拆解出来，再来看看题目问什么东西，好不好？所以说现在有除式、有余式、有被除式，一样被除相与关系先写上来，来我要写给你哦。所以多项式 f(x) 如果除以 l 减2乘以 l 加2的时候，也就是 l 平方减掉4这个式的时候，除以它的时候得到余式是前面这一个，那所以商假设叫 q1， 余式叫做负 l 加上1，这是第一个条件。第二个，同样的被除式 f(x) 除以 l 平方加上 l 加上1的时候，会得到商假设叫做 q2， 以及余式叫做3l 减1这样结果。好，这些是题目告诉我的条件。到目前为止，题目告诉我的条件，我都把它写成算式的形式写在黑板上了，可以吗？如果这2个式子题目告诉我的都没问题，接下来下一个题目说了，同一个式子除以2个除式合并。合并除式之后，那余式怎么办？来，再一次被除相与关系，所以说被除式一样是 f(x)， 可是要把这2个除式合并在一起。来，我就全部照抄喽。所以 l 减2，l 加2，然后跟 l 平方加上 l 加上1，全部合并在一起，这是新的除式。而商呢？商当然不是题目的所问，所以我就假设叫 q3， 这样就好了，好不好？不管 q3 是多少，来，最后那余式嘞？余式嘞？余式怎么表示？一样，余式假设法嘛。来，跟大家说过很多次，余式假设法，请大家至少一定要会牛顿假设法。现在除式是2次，余式是1次没问题。除式2次，余式是1次没问题。现在的除式嘞，1次乘1次乘2次，1加1加2等于4。除式4次的时候，余式几次？理论上最多3次，对不对？最多3次，所以一个3次式我要怎么假设？哇，一个3次式，当然你可以直接假设 ax 3次，bx 2次，cx 跟 d， 可这样假设法不好，所以跟大家说过很多次，请你要会用牛顿假设法来处理这边的问题，好不好？牛顿假设法怎么假设？牛顿假设法就是阶梯假设法。就是尽量跟原本的东西套关系。我要一个3次式，我就从前面找。请问前面有没有看到3次式？没有直接看到3次式，但是我把2个乘在一起，是不是一个3次式？例如说 l 加2跟 l 平方加 l 加1，2个东西让它凑在一起，这样不就代表一个3次式吗？所以这个3次项给它一个系数 a， 好不好？接下来还需要一个2次项。都是一样哦，每一步都跟前一步套关系。这里面看到2次式有啊 ，l 平方加上 l 加1，这本身就是一个2次式了，给它一个系数 b， 然后后面嘞，本来还需要1次式跟常数项，可是有没有发现 l 平方加上 l 加1这个东西我是知道它的余式的，所以就可以把余式3l 减1直接把它抄上去，可以吗？再说一次，为什么？因为 l 平方加 l 加1来当除式的时候，被除式是 f(x)， 这串东西如果拿去除以 l 平方加 l 加1，这里是不是整除？除以 l 平方加 l 加1整除嘛，不留余式嘛，对不对？这里除以 l 平方加 l 加1是不是整除？不留余式。那所以这个地方嘞，除以 l 平方加 l 加1也是整除啊，不留余式。所以会剩下来的东西不就是它的余式吗？就是 3l 减1，就这样子而已，可以吗？能够被它除完之后留下来的东西，除不见东西，余剩东西就是 3l 减1，照写就好了，可以吗？如果到这里为止也都可以的话，剩一个问题 ，a 跟 b 怎么算？还有没有条件？有 3l 减1这条件用掉了，可是回头刚刚上面的第一个条件还没用掉，这个条件怎么用？余式之函数值，函数值就是余式，所以说我就可以知道说，来
令除式为零 ，f 代入2跟代入负2的时候，就可以得到两个函数值的条件。当我代入2的时候，2减2等于0，0乘以任何东西都是0，剩下2、5得10挂负号加1叫做负9，第一个条件。以及当我代入负2的时候嘞，代入负2的时候，前面等于0乘以任何东西都是0，负2带到后面，负的正2、5得10加1，这就11。所以我得到两个条件，第一个 f(2) 会等于负9，从第一个式知道了。第二个条件 f(2) 等于11，从第一个式知道了，好不好？所以我就来算一次，再做一次。来 f(2) 我知道要等于负9哦。那如果把2带进来呢？2带进来前面叫做0，消失了，不理它。代入2的时候，2得4，然后代入2的时候，4加2加1就是7，4、7、28，了解一下，28倍的 a， 然后呢，2到中间地方，4加2加1叫做7倍的 b， 以及2带到后面，2、3得6减掉1叫做5。这个数字刚说过了，2带上去的时候剩下负9，一个条件了。接下来我换代入负2试试看，再一次代入负2的时候可以得到负2带进去0，不理它，负2带到中间的地方0，乘以任何东西都是0，不理它。负2带到后面4减2加1叫做3倍的 b。好，负2带到后面。负6加减掉1叫做负7，而刚刚我们知道负2带上去的时候得到的是11这样的数字，好不好？所以两个条件互为节点，互为基数，应该会，因为你会发现第二个条件一看就知道7搬过去，3b等于18，b 值叫做6，b 值立刻解决了。b 值解决之后带回刚刚上面的式子，6、7、42加5等于47，搬到右边去等于负的56，28乘起等于负56乘以负2，所以 a 等于负2，b 等于6。当然 a 就写出来了，你千万不要写答案 a 等于负2，b 等于6哦。a 跟 b 什么东西 ？a 跟 b 是题目所问的，于是我所假设的东西，请把 a 跟 b 写回去。a 值叫做负2，b 值叫做正6，所以最后答于是不用展开，你要乘开也可以，不乘开也无所谓。最后的于是叫做负2倍的 f 加2乘以 f 平方加 f 加1，再加上6倍的 f 平方加 f 加1，再加上3f 减1，最后的于是就是这整串，就是最后的答案，可以吗？你要乘开当然也可以，好不好？